订阅本频道，长期更新明星资讯。五一档，一部名为《大风沙》的犯罪片以黑马姿态闯入观众视野，豆瓣72的高分。说实在的，比《水饺皇后》《猎金行动》的评分要高，仅次于宫崎骏爷爷的《幽灵公主》。不过，这高评分与不到2000万的惨淡票房形成刺眼对比，就是妥妥的叫好不叫座。白客饰演的民警夏然，却在黄沙漫天的气阵萌芽，完成了他职业生涯最具分量的表演。影片中，3名警察持一把枪对抗44名悍匪的设定，看似是悬殊的暴力美学狂欢，实则暗藏人性博弈。白客饰演的夏然，背负暴桑鸟的战争创伤，独来独往，隐忍压抑，却在绝境中爆发出惊人的生命力。他利用对地形的熟悉，对悍匪心理的预判，甚至借助沙尘暴的天然屏障，最终以智谋与孤勇逆转战局。没有超级英雄式的开挂，只有小人物的咬牙坚持。导演张琪评价，夏然是温柔的英雄，他的力量来自对生命的敬畏，而非枪械。01软壳警察与疯癫反派，一场演技的镜像对决。在大风沙中，白客与辛柏青的正邪对峙堪称教科书级。辛柏青饰演的悍匪北山，癫狂中带着优雅，光脚点烟杀人，用 KPI 管理匪帮，将反派的复杂性与压迫感演绎到极致，被观众称为年度噩梦。而白客则以收质放，佝偻的体态，沙哑的声线，眼神中藏不住的恐惧与倔强，与昔日王大锤的浮夸喜剧形象彻底割席。影评人邢元指出，白客的表演像一把钝刀，初看绵软，却在沉默中割开角色的创伤内核。对比耿乐、张本煜等悍匪扮演者的外放式表演，白客的克制反而让夏然的爆发更具冲击力。当他最后嘶吼着冲向风暴时，观众看到的不是英雄，而是一个被命运逼到绝境的普通人。02从窝囊鼻祖到大银幕男主，一场漫长的破茧。若将时间倒回2013年，白客还是万万没想到里那个面瘫吐槽的王大锤。一句我想起那天夕阳下的奔跑成为网络时代的集体记忆。然而，喜剧标签如同一把双刃剑，他参演美人鱼、后会无期等大片，却始终困在客串的喜剧彩蛋里。即便在被光抓走的人中挑战深贵角色，仍被评价为拖后腿而已。转机出现在2025年，医疗巨人新俱乐部里，他饰演的怂萌医生秦文斌与辛芷蕾组成的辣姐怂男 CP 火爆全网。辛芷蕾直言，他的表演像温水煮青蛙，等你反应过来，早已被他的细腻征服。而大风沙更让他首次扛起商业片男主大旗。导演张琪透露，选中白客是因为他身上温柔的破碎感。他不是传统硬汉，但那种被生活捶打后的韧性，正是夏然的灵魂。03喜剧兄弟与科班鸿沟，一场沉默的行业预言。当年与白客同期出道的万和天宜兄弟，如今命运早已分野。教授易小星转型导演，却陷入口碑争议。像人生开门红豆瓣67，被批短剧拼盘，也更像是江郎才尽。荀子墨平扬名利万杀入主流，而张本煜则在大风沙中继续深耕配角。反观非科班出身的白客，用12年完成了从网红到演员的蜕变。这种非典型成功与曾毅有点难兄难弟的感觉。曾毅这次跨界主演了自己首部大电影《苍茫的天涯是我的爱》，声称这是自己的梦想，也是一种大胆的尝试。他歌手身份跨界，却因演技生硬遭群嘲。而白客的进阶之路，更像一场对表演的笨拙朝圣。他曾为大风沙苦练枪械操作至双手磨破，为演活门锁中的斯文败类研究犯罪心理学。在自己的第一部担当男主的偶像剧《人心俱乐部》中，一边与辛芷蕾飙戏，一边还能幽默的即兴发挥，脱口出了一句切了吧。这句他的经典台词让辛芷蕾欢喜的不得了。04窝囊背后的力量，一场关于阳刚的重新定义。总有人说白客少了男人的阳刚，但或许这正是他的独特之处。人心俱乐部里，他饰演的秦文斌用温吞化解医患矛盾。大风沙中，夏然以隐忍对抗暴力，这种软性力量恰恰颠覆了传统英雄叙事。编剧孙越形容，他的角色像一根被压到极致的弹簧，观众永远期待他何时反弹。做过的女演员们不吝赞誉，辛芷蕾称他细腻如手术刀，马丽在好好的片场被他哭戏的真诚震撼。
就连观众也发现，当他褪去喜剧外衣，那张曾被调侃像黄渤年轻时的脸，竟透出几分岩井俊二电影式的颓废美学。05风暴中心的清醒者，如今的白客，仍会在路演现场调侃自己靠脸吃饭失败，但所有人都清楚，这个王大锤早已脱胎换骨，他的故事没有逆袭爽文的酣畅，却更接近真实世界的隐喻。在流量与短剧肆虐的时代，坚持笨拙的打磨演技，或许才是最长远的野心。正如大风沙的结尾，风暴过后，夏然站在废墟中轻声说行，应该能行吧。这句话何尝不是白客对自身演员生涯的注脚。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谢谢大家。